姜母蟹，今天再来一只姜母蟹。姜母蟹也够大，但是我没称它多重的。姜母蟹，哎呦，这今天我家这个姜母蟹有点任性，哎呦，真有点费劲，累死我了。去掉两边蟹腮。蟹嘴，这么装呢？今天蟹心太寒，不要吃。我们是活蟹酱的，所以剥开的时候比较费劲。这是今天刚刚酱的，应该是。扣个蟹干儿，这个螃蟹啊，如果我明天吃的话，今天刚刚讲，如果明天吃的话，它刚刚好。今天吃有点没透啊。